人间两茫茫，把利字摆中央，是喜是伤呢，自己去品尝。这人生何其短，愿你我尽其欢。何为苦乐多呢，此生也迷茫。为了碎银几两啊，为了三餐有汤，为了车那为了房，还为的是那位姑娘啊。可偏偏这碎银几两啊，能解世间慌张。纵然六亲不认，又何妨遍体鳞伤。